大家好，我是李天心，是香港中文大学新闻与传播学系的学生。我觉得新传的课程其实是很广的，你会学到很多新闻的技巧、公关的技巧，甚至是一些创意媒体、讲故事的技巧。而这些技巧其实会帮助自己在很多不同种类的工作，例如我参与过一些演唱会的制作、一些 MV 的拍摄，甚至是一些剧场舞台的制作。而我自己也写着我自己人生第一本书，会在下年出版。咁而喺香港學咗呢一啲知識之後咧，有好多海外嘅學習機會俾我哋啦。咁喺我 Year Two 嘅時候咧，就去咗新加坡國立大學嗰度 exchange 啦。而喺我 Year Three 嘅時候咧，就去咗越南嘅聯合國分部嗰度咧，去做一啲公關嘅實習啦，幫咗好多當地艾滋病嘅病人。咁而家咧，我就喺美國洛杉磯南加州大學入邊咧 exchange 緊。咁我覺得新聞係最靚嘅風景，其實係人啦。我有一班很愿意去追梦的同学，和一班很有风骨的老师，教识了我很多在传媒行业应该要有的态度，令到我在大学的生活更加有意义。